哎，大家好，我是醉影，现在气氛的秋荒零二风云再起，2017版那个时光解说，这一台是由震天城对战局的玩家，直接一个波顶过，震天城仍然选出这个非常秀的罗伯特，哎，腿上功夫，双方都是使用的腿上功夫，啊，看空中小腿啊，只看谁的腿更长了就，泡泡的半边，哎，下盘两点直接 BC， 罗伯特的腿快腿又吸住了，升龙取消，快腿打空了，这是一个操作的失误，来看再用快腿吸住。哎，升龙飞翔脚，再接一个快腿，连续的取消技之后，反身位还想掏一个升龙啊，但是没有掏到。啊，夏尔米这个暴气直接被打了，咱们直接进第二场。第二场我们来看二 P 的八神出场，看八神能否拿下罗伯特。哎，下盘两点又接 PC， 这个罗伯特下盘偷的有点太干脆了吧？升龙取消，再接一个快腿吸住。我们来看升龙取消又接快腿。但是八神好像也在寻求机会，反身位掏一个八之女，刺激崩起来以后直接就是勾才华，好像是一个裸杀狂人 RP。 第一波走一下，哎，罗伯特继续 AB 闪现寻找机会啊，跳出特进攻一脚 TK 接 BC 接一个快腿吸住，哎，升龙取消，升龙取消，连续升龙取消，最后接一个必杀，太帅了吧这一招。现在 RP 又是被成功送走啊，快速领了盒饭。下面来到第三场，我们来看 2P 的 K49 就是很华丽了吧。哎，上一就是烧，我们来看再烧一下 AB 闪神，下盘掏起 AB 闪神，快速掏一个必杀。 K49 的打法很龟啊，哎，这个快腿直接被一个无手打到，这个就没无解了。跟这个 K49 打的话千万不要出败招啊，一个败招就让你中无攻手。下面来看战天城的这个陈国汉，哎，轻手一摸，感觉他俩打得很有意思啊，这么打下去 KSU 再次发动一个暴气，哎，前中前轻手穿一下，来看跳踢再压一脚再踢 AB 闪身快速反身位，但是并没有掏到，铁球再砸空中一个超臂，哎， KSU 直接上无攻手怼起来，就这么的直接，就这么的暴力。但是现在陈宽发起一个隐藏，为什么不投他？哎，刚才没有投他啊，投的晚了反而中了，直接结束。那请问点一下关注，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神回复，我们下次见。